那今天下着雨，我带大家来看看那个赣南的橙子。你把伞拿开。啊。带大家看一看，然后你们看一下视频详情。我今天来了解一下，然后拿了一大筐，回去吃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，他们这里的这里的人对赣南脐橙，他们帮我打了伞，给你们看一下后面。我们下雨来看的。好的，等一下你们看一下详情啊。我都帮你们试视频了都。那今天因为江西赣州这边下大雨了，所以先带大家看看果，这个是我们现在的赣南脐橙啊。然后我可以摘一个吗？可以。我等一下带，我都要带回去吃。哎，好。然后我们要销售那一款呢？我们销售的基本上这个是中国吧？啊，这个大小的话其实也可以的，这个大小不是在我们的标准范围内。我们销售是哪一款？我们销售的是果王是吧？好，对，尺寸是在75到85这个区间。好，带大家看一看。今天我们就现场来看看水果，因为它这里是采摘过的，有的树上。然后给大家看这里面。哦。对，我们是卖的是这种。可以拿出来看一下。哎呀，可以。哎，对，挺好。来，再拿进来看一下。哎，这么大。哦，挺好的，品相挺好的。然后的话，不知味道好不好，等一下我回去给大家尝一尝啊。哎，好，走吧，你走吧，你往前走。我小心点。好。然后的话，是因为，这2天下雨，你说一下，来，你说一下。因为这2天下雨啊，然后导致这个路很难啊。一个是因为现在下的是要求我们保证所有的果子是现摘现发，所以我们的这个就是现摘现发的话，我们工人的话现在上山的话，一方面比较困难，车进来的话也比较困难。然后这个减产，因为就怕到时候就是供不应求这样子，然后对大家不好，就是一定保证这个能及时采摘下来，我们才准备这一场直播，所以我们需要延期一下啊。我们延期到18号到19号，因为这2天的话，它不下雨的话，那工人上山的话好采摘一点。对。因为我们的货品下雨的话不能采摘放在那里，因为一个包装盒的问题。对，包装盒会软会湿，然后运输的时候容易对，然后如果它软掉的话，可能里面果子就会保护不好，这样大家收到货体验感不好。因为我们一切的话都是品质放在第一位，就是让大家有一个好的购物体验，这样子把好的正宗的赣南脐橙推荐给大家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改一下呗。这2天下雨的话也没有办法。我们首先品质一定要保证品质的同时，所以要改。如果不是因为保证品质的话，不用改。因为下雨的话，大家的话上山呀、摘呀都不好，因为很麻烦，又怕摔跤，又怕摘不出来。是的。所以说，首先我今天就带大家来看一看，先带你们看看这个品。就是很容易就滑。这种路很容易滑，是吧？好。好的。它是这种砂石的。现在下着雨，我们来山上看的。现在是下着雨，我们来山上看的。果子都很亮都很大呢，给你们近看一下。拿出来看。这样看得更清楚。因为这个树很重，你看，其实它黄嫩嫩的，就是现在果子的成熟度已经到这样了。因为没有来看品的时候，我不敢说话。现在看到我就可以给大家讲解。留起来给大家看。对。因为这是一棵这个被我弄断了，拿回去吧，直接。这是一棵20年的老树。来，给我，这个就给我吧。今天直接给我，给夏夏吃的。直接给我吃了，这好了，我拿回去了。好吧，我们往前面走吧。这是一个20年的老树了，所以它结的果子很多。产量是可以的，但是我们打果打得很严格，就可能1万斤的果子，我们这个打出来的精品果的话，就只有2000斤这样子。所以我们这个到时候的话得好好准备一下。它那个树硕果累累。那个树对，很漂亮。对，很好。您对，夏夏您这边可以这样。对，漫山遍大一点，漫山遍野都是，漫山遍野全部都是。我放这里没事。好，我把手机拿大一点。对，拉大一点啊！对，这样可以拉大一点，对，让大家看看，然后看看这些果都很大哦。我全部帮大家来看了，现在下着大雨，我们来山上看了。你也不拿个伞啊？没关系，你也不拿个伞啊？看看你可以，有的时候你的手摸完果子的手都是香的。摸完果子手是香的吗？对，我摸一下试一下。橙香味非常，橙香味特别足。这是真正能够对，真正能够吃到橙子味的橙子，就是这个橙香味是十足的。好的，就是你们这么讲解的话，我就懂了很多嘛。慢点啊，这个上面有刺，这上面有刺。没事，走吧，我们再看看吧。等下看看我们就回去了。我走这个山路还是比较好的。小心点，这里怕滑。你看这么大，看到没有？可以吧？来，
这边比较壮观。哦，这边的话多一点。啊，然后你看那边漫山遍野，其实放大都可以看到，就是黄墩墩的，就全部都是橙子。看到了，啊，黄墩墩的全部，整片山全部都是橙子。因为有一些它树叶挡住了。对，挡住了，对。那边这边全都是，然后还有。然后你打包仓库在下面，对，就是那个仓库，就是摘下来之后，我们从山上摘下来，我们就运输到仓库里面，然后开始山上先分拣，然后到库里再分拣，然后打包清洗。然后会清洗打包，然后打包的时候再分拣一遍，一共3道工序。就是品质的话，一定要就是符合我们把它放在我们的这个标准规格里面啊，把品质的话排在最前面这样子。我们不推荐大果啊，大果的话汁水不够啊，而且皮也比较厚，我们推荐比它小一点的中果以及果王这样子。口感的话，在这里面也是排在前面的啊。好的，好，我们再看看吧，再看看就下去吧，下大了，这确实挺好的。啊，这个很好，我是这样看的。首先往这边特别湿，可以了吧？很湿。可以了吧？我们就拍到这里吧，因为下这么大的雨，可以吧？然后带大家看看这个上面都长满了，看到没有？然后的话，那就拍到这里吧。可以。一会儿呢，我们从那边下去，那边会稍微路顺一点。哦，从那边下吗？对，好吧。这边路太悬。好的。太陡了。叫他帮我在一个现场试一下口感。刚拿刀划下来。好的。水分可以啊。那我也来挤一下。来。刚摘的啊。看看这。哎呀，可以。而且咱们在经过一次的这个雨水灌溉之后收到的果子，它只会口感的话会更好更甜这样的，但是肯定是会有一份酸的，有酸才能吃到橙子味儿。对，有一点点，但是水分好足。9甜1酸。我的口感是非常好的。好，就这样。